神掌，重現江湖，武林至尊，還看今朝。如劍飛刀，飛劍掌風如雷似電，又會出飛鏢，飛箭身輕如煙若仙，將故事串連，觀點更新鮮，練功若有成，你增添氣焰，名利幸福。如來神掌，重現江湖，武林至尊，還看今朝。如劍飛刀，飛劍掌風如雷似電，又會出飛鏢，飛箭身輕如煙若仙，將故事串連，觀點更新鮮，練功若有成，你增添氣焰，名利幸福會自然兌現，有經濟，又多體驗，學幾招，必可轉世頭頭掂掂，舊的橋。如來神掌，重現江湖，武林至尊，還看今朝。如劍飛刀，飛劍掌風如雷似電，又會出飛鏢，飛箭身輕如煙若仙，將故事串連，觀點更新鮮，練功若有成，你增添氣焰，名利幸福會自然兌現，有經濟，又多體驗，學幾招，必可轉世頭頭掂掂，舊的橋，舊的。如來神掌，重現江湖，武林至尊，還看今朝。如劍飛刀，飛劍掌風如雷似電，又會出飛鏢，飛箭身輕如煙若仙，將故事串連，觀點更新鮮，練功若有成，你增添氣焰，名利幸福會自然兌現，有經濟，又多體驗，學幾招，必可轉世頭頭掂掂，舊的橋。ฝ่ามือยูไลกำเนิดขึ้นใหม่ ยุทธจักรหวันไหว ใครคือผู้นำ 飛劍掌風如雷似電，又會出飛鏢，飛箭身輕如煙若仙，將故事串連，觀點更新鮮，練功若有成，
EVS ภูมิใจเสนอ เจาะตำนานยูไลให้เสียงภาษาไทยโดยพันธมิตร